时今日，自动波车大行其道，贪佢操控简单，但系揸惯自动波嘅人根本唔明白揸棍波嘅乐趣。Fiesta ST 采用 1.6 公升 EcoBoost 涡轮增压引擎，可以输出182匹马力，车身轻巧，令佢由静止加速至到100公里只系需要 6.9 秒，实力绝对唔系讲笑。除此之外，这个 EcoBoost 引擎亦都带俾 Fiesta ST 另一个优点，就是它的耗油量只有 16.9 个 km per liter， 果然是勇夺2012年和2013年度引擎大奖的得主。在胎盘上的设计，由极左扭到极右只需要 2.5 个圈，转向真的易过借火。但有揸开自动波车的人会问，在行斜路的时候，万一不习惯入错波，出现留后怎么办呢？唔使惊，跟因 Fiesta ST 有一个叫做 Hill Launch Assist 嘅装置，万一你真系不幸咁入错波，架车咧会有3秒嘅时间咧锁住唔留后，俾你十分充裕嘅时间咧再入波。所以揸唔惯棍波车，绝对唔系唔买佢嘅理由。